花生、黄糖、450ml 的水，花生是否鲜的？糯米粉300g， 白糖70克，玉树薯粉和淀粉各15g， 1个汤匙半的植物油。先把糯米粉倒下去，加15克的淀粉和玉树薯粉，糖450ml 的水，把1个汤匙半的植物油加进去，放下去蒸20分钟。在蒸的同时，我们再准备一个平底不粘锅，放150克和200克的粘米粉炒。比较方便的，我们就直接找一张牛皮油纸，然后把我们刚才煮好的东西直接放上去，就这样按，趁它一点温温的时候把它按。OK， 搓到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加一点点的油哦，因为油加了之后，我们不会，当我们搓团的时候，它就不会粘在我们的手，所以继续再弄一下。OK， 我们弄好之后，我们平均切一粒，差不多是30g。我们切好的芝麻团呢，刚才我们有炒的这个粘米粉，哦，现在刚才炒的粘米粉就是现在要用的。我们要把这个米团放进粘米粉里面，搓一点面粉，我们会比较容易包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刚才的粉我们粘完之后，我们的手这样放，像一个杯子这样，搓，一直揉它，揉它有一个洞下去哦。然后用我们的虎口，把这个东西放在我们的虎口，之前搅好的花生馅放在汤匙，用我们的虎口按。之后封起来。